报告的内容反映了中国在网络安全领域面临的一些突出挑战。首先，中国仍是网络攻击的主要受害者之一，在疫情期间遭受的网络攻击有增无减。其次，美国是针对中国网络攻击的最大来源国，从境外计算机恶意程序捕获次数、境外恶意程序控制服务器数量、境外拒绝服务攻击次数，以及向中国境内网站植入后门等多项指标来看，美国都高居首位。第三，针对中国关键信息基础设施的网络侦查值得关注。